大鸡腿啊！今天来上2个，我妈吓我一跳。耗巨资啊，买了2个大波龙，买了1斤多一个的啊。这个大肉，这个是带有膏的啊，夏天不吃膏。我来吃，你小一点口，夏天。真的是吃。你叫我下大。这个好吃啊。配上一点辣椒酱，秘制辣椒酱。这虾尾真够大啊！2个波龙不，2个波龙能不能给一个双击？1个双击就好，行不行？夏天。行。